哈喽，大家好，这里是小鹿。如果说之前给大家的干货视频讲的是一些武功招式的话呢，今天的这一期更多的就是心法审美。今天我会分享 N 个我私藏多年的网站和 APP 独家秘方啊，不仅对于爱好拍摄摄影的人，喜欢设计啊、绘画呀、你们家的装修啊、提高你的衣品，甚至做 PPT， 相信都非常的有帮助。那如何拍出好看的画面呢？首先你需要有一个好看的女朋友，当然这只是其中的一点啊。那如何把它的美通过镜头放大，如何构图，如何控制画面中出现的颜色，到最后其实真正支撑的核心是审美。如果你现在在忙别的事儿，可以先点个收藏，我的干货系列有多干啊，懂的都懂。友情提示，接下来提到的网站大部分呢其实是不支持中文的，但我们其实可以通过谷歌浏览器的翻译插件进行翻译。好分享的第一个网站就是 FilmGrep， 那它最初是一个个人博客，用于比如说前期制作中的一些分享剧本的参考图。这其中拥有2500多部电影，然后其中有16万张小编手动挑选的这个截图。其实我也有这个习惯，我在看电影的时候经常觉得这一帧特别好看，我就直接给它截屏，然后我会有一个专门的相册把它放进去。那这个网站的创始人说，我们这里只有2种电影，第一种是你喜欢的好看电影，第二种是你还没有看过的好看电影。那这个网站怎么用呢？其实你可以从片名、导演、摄影师、摄影指导、美术指导，还有服装设计5个维度进行检索。比如说我们现在搜索罗杰·狄金斯，我们就可以看到他拍摄的所有的电影的截图，比如说非常有名的《银翼杀手》啊，还有说《1917》等等等等等等。那这样子呢，我们其实可以更容易的研究一个电影工作者的所有的艺术风格。很多时候我们看到不同的电影，但是它的风格是一脉相承的。我们还可以一键下载所有的电影截图，这个网站是全部免费的，请把良心打在公屏上。那唯一的缺点就是所有的这些名字都必须要翻译成英文才能进行检索。其实也很简单，可以打开一些电影检索的网站，比如某伴之类的啊。那每部电影其实你都能在底下看到它的英文译名，包括它的导演摄影师的一些中英文的名字，你直接复制粘贴就好了。第二个推荐的网站是 ShotDeck，这个绝对是我用过所有的就是电影界最好的搜索引擎。它比刚刚我介绍的 FilmGrep 其实涵盖的影片数量会更多，搜索方式也会更丰富。那这个网站是非常有名的小丑 Joker 的摄影指导 Lawrence Shell 做的网站，果然叫 Lawrence 的都非常的首先呢，数据库非常的强大，搜索的系统也比较的完善。除了摄制组的成员相关信息之外，比如说像最重要的导演、摄影、美术指导、演员，还会有这一帧出现在电影的哪个时间点，一天中的拍摄时间、构图、打光类型是侧光还是逆光，是硬光还是跟模拟的光线，当时用的是什么机器、哪组镜头、分辨率，都可以成为你搜索的一些关键词。那具体怎么用呢？可以搜索50毫米焦段，它就会显示所有这个50这个焦段拍摄的电影画面。搜索 love， 这个时候我就会出现所有关于笑的截图。另外这个搜索词其实是可以叠加的，比如说我想拍摄一个城市夜景的街道，那你就可以搜索 City Night Street 这3个关键词。点进去之后呢，我们还可以看到有一栏是提取电影截图中的主要的颜色。那其实就这种从单帧中提取出一个颜色的色卡来，我之前只在一些油画里见到过，那也是从这个网站吸取了一些灵感来做我们这个鹿米仓的这个色卡。那如果你随便截一帧画面，你把这里边的颜色提取出来，如果有一个颜色是跟别的颜色都不搭，特别特别跳的，那么这可能就是你要在前期调整的点。那比如说我们在腾冲，当时大妈刷这个油纸伞的这个桶，本来它是那种塑料感极强的那种桂绿色，这个颜色在这个画面中肯定是不搭调的，因为所有的其他的颜色都很古朴，所以我就果断地问这个油纸伞的大妈，您之前用的是什么桶？这个颜色放下面。我建议您以后可以用一个小木桶、小竹桶。那个也可以放在那里面。哎，这个好，这个太好，那就放在这里。哇，对，那个、好看。他才把这个几年不用这个老的装这个胶的器皿给拿出来，当时还挺不好意思说，哎呀，这个脏了。那其实这个古朴的桶可能脏一些，但是它放在那儿，替换掉那个翠绿的塑料感的桶以后，整个画面一下就对了。再比如说这几个画面啊，是工作室的摄影师拍的，那我在跟他们复盘的时候也强调了，画面中这个红，是不是特别跳？就是在这儿呢，我不会太展开啊，但我觉得这个是可以大家去慢慢修炼的部分。那最终大家可想达到的目标，就是在前期的时候对这些会非常跳的在你的画面中破坏美术的这些颜色要非常的敏感。其实大自然的颜色怎么出现一般都是舒服的，不舒服的颜色经常会出现一些人文这个维度上的，就是每个招牌都是为了醒目，选取的颜色也不会说特别的克制。
这些电影截图还可以怎么用呢？把它放到达芬奇里边去分析它的光谱，可以找一个类似的素材对它进行仿色，这是你在练调色的时候一个非常好的办法。最后就要说这个网站的缺点了啊，免费试用14天，然后之后就要收费，那大概是600多人民币一年啊。虽然贵呢，可能不是它的缺点，是我们的。那第二点，我将会介绍几个看画的这种网站跟 app 啊。为什么要看画呢？其实啊，这个电影作为一门综合的艺术，它本身就是很大程度的受到了这个绘画的影响。黑泽明的梦其实就是致敬了梵高的一系列作品。那塔可夫斯基的飞向太空其实就是借鉴了老布鲁盖尔一系列的雪景的作品。1917那个最震撼的画面，那有可能就是借鉴了弗雷德里希《橡树林里的修道院》啊。除了如此具象的，还有一些摄影里的打光、美术，其实很大程度都是沿袭了绘画的审美跟习惯。最常用的伦勃朗光就是出自于伦勃朗的绘画。第一个要介绍的就是 Daily Art， 其实这个 app 的图标大家可以看到就是一个蒙娜丽莎啊。那这个 app 每天都会给你推送一件艺术品，而且在旁边有这个艺术品详实的这个，你想看你就可以左右滑。哎呀，当然也有广告啊 ，sorry。你就把它想象成每天起床以后收到一个艺术品的盲盒，在开启一天的好心情的同时，还能收获那么一丢丢的知识跟一点点的审美。那比如说有一天早上，我就被推送了一个远古的夜晚，当时我就觉得用一个特别火的词儿去形容那个画，就是氛围感。那除了它推给你啊，你还可以去主动的搜，比如说你喜欢这幅画，你就可以看这个画家还画过什么画，40块钱呢，你就可以永久的买断。这个我觉得真的还是挺值的啊。好，第二个就是非常非常的有名的 Pinterest。它和国内非常火的那个 Small Red Book 啊，其实都属于瀑布流的这种网页，用法其实是差不多，算法其实也差不多啊。刚开始它会给你推各种乱七八糟的东西，那如果你不喜欢一个东西，你一定把这个内容标选为我不感兴趣，然后疯狂的搜，比如说你喜欢的画家流派的一些名字，打开几个博物馆的这个官方的号，收藏点赞，相信我啊，咋的你也看啊，相信我，不到半个小时，你的这个 Pinterest 只会给你推一些关于艺术的东西了。那如果你对看画没有方向，我可以给大家推荐几个画家，比如说弗里德里希、爱德华·霍普、大卫·霍克尼、乔治·莫兰迪。我觉得你们就去搜索这几个人，无论是色彩啊，还是构图啊，它是符合现代大家审美的一个标杆吧。第三个要介绍的就是 iMuseum 跟 Word 这两个 app 啊。第一个呢， iMuseum 收录了全球的博物馆、美术馆和画廊，可以非常方便的查询到你所在的城市周边的一些展览。iMuseum 可能是更偏向于正式的这种博物的展览，比如说国家博物馆啊、故宫博物院的展览等等等等等。而 Word 呢，可能更加符合年轻人的口味，那收录了很多现代艺术的展览，这里边上海的信息是最全的，所以我每一次到上海都会收藏几个，如果离我近，我就会。最后呢，可能要给大家讲配色。我不知道大家有多少人看过我非常早期2019年的这个配色的教程，那个可能是我第一期干货，当时就是想给大家讲一些心法，这也是开启了我给大家的这个干货之旅啊。那今天我可能给大家介绍几个好用的网站，第一个就是 Adobe Colors， 这个呢其实是可以帮助你了解电影和导演的一些审美风格。比如说你喜欢一个导演的风格，你想分析他的配色的风格，你可以截图后导入 Adobe Color， 它会自己帮你分析出图片中的主要的颜色，而且在右边你可以选择不同的情绪，还会出现不同的色彩搭配。那当然也不仅限于电影截图，你喜欢的绘画，包括你自己拍的东西，你也可以扔进来。那我们可以利用这些颜色搭配去做幻灯片。第二个 Coolers，它是一个配色方案的生成器啊。这个网站好玩的地方是，只要你一直的点空格，就会出现不同的颜色。点击两个相邻的颜色，中间的加还可以加颜色；点击两个颜色中间的减号，可以删去这个颜色。那它还可以告诉你，你现在选的这个颜色是适合搭配黑色还是白色的字体。你还可以看到它的明度色阶，你还可以直接复制它的这个色彩编号啊。我们只要导入任何软件的 RGB 色盘，就可以准确的获得这种颜色。那如果你已经有一个喜欢的颜色了，然后你需要为这一个颜色去搭配别的颜色的话，你也可以把它输入锁定其他颜色随机，这个真的是非常的好用。第三个就是中国传统色和日本传统色，在以前做过这个配色的那期教程里边就提到过几的，还是你如果喜欢这个颜色，你可以直接复制它的 RGB 到 Final 或者到你的 Pages 里面啊，你就可以直接的使用，非常的方便。最后呢，其实给大家提供一些平时你会想看到一些优秀的作品，当然关注我的频道是一种选择啊，但是我更新确实是没有那么快。其实大家可以去 vimeo.com 去看 ，vimeo 其实是一个上传视频者需要付费托管的一个视频网站。
没有听错，上传者要付费。那这样做呢，其实 Vimeo 的视频质量普遍非常的高，那你检索同样的词，你跟别的网站比，检索到优秀的广告创意和动画的这种概率就会非常的高，而且没有广告。那我用过这么多的视频网站， Vimeo 绝对是我觉得压缩最少的。那康德曾经说过，审美是主观的，也是客观的。首先，我们每个人的审美其实是跟自身的喜好、偏好、性格、成长的文化环境都有关。这就是为什么会有"情人眼里出西施"，对吧？那其实是非常具有主观性的。同时，审美也是客观的，因为我们每个人生活在整个社会中，就会每时每刻的都与人发生交集。因此康德认为真正的艺术家需要符合人类的审美规律来进行艺术的创作，才能让更多的人觉得他的作品是美的。这一期跟以往的教程不同的是，可能不会有你一看就哇原来是这样的那个点啊，但是这正是培养审美最难的地方。没有公式，没有捷径，我只能给你指一个大致的方向，因为我们最终去的终点也许都不同。我们要多看，多思考，多实践，多积累，日积跬步，我们整个的审美能力才能进一步的上一个台阶，在人群中找到那个代表你审美的最大合集。最后呢，也想跟大家预告一下，最近我正在筹备一个视频制作的系列课程，那现在我们还在拉这个课程表的阶段，如果有大家想听的内容，可以在弹幕里留言告诉我。好了，这就是我们这期的全部内容了，记得给我点赞、收藏、转发、评论，我们下期再见，拜拜。